棉签的正确用法，并不是拿来就往耳朵里塞，我们要给它拧一拧。棉签的正确用法：按住这个头，把它往前拽一拽。这样是不是很长了？这一边是很软的，这个区域是很软的。这样弄好以后，我们用生理盐水给它喷一喷，用手抵着棉签，防止水喷过去。这样这个棉签就是很多水。现在外耳道转一下，因为外耳道是耳膜，都是耳屎分泌的地方，所以我们要先清理外耳道。看，正好带出来一个大耳屎。看，不经意之间你就带出了一个耳屎，所以一定要先清理外耳道，再用另一头干燥的棉签在耳道深处进行清理。弄了以后，我们把水分吸干。然后再用另一头，同样把这个棉签给它拽长一点点，一定要按住这头，要不然棉签整个会被拔掉。这样的棉签很柔软，前面这个地方都是棉花所以是不会伤害耳道的。这样我们再给它转到3区里面进行清洁。这3区轻轻转动。我又转出一个大耳屎，今天收获很大，又在里面转出一个大耳屎。因为3区的地方很多人不敢去处理，这也相当于软毛毛，但是它有吸附力，不仅有止痒的作用，还有清洁和吸附的作用。你看这个大耳屎，我们又给它清理出来了。重复一次更好的清洁耳道，用生理盐水给它喷干净，喷湿，可以到里面清洁一下。这样给打湿，打湿以后我们给它再清洁一下。这样再用另一头干净的，我们把耳朵里的水分清理干净。这样这个耳朵的清洁工作我们就做完了。这种方法对有耳朵或者正常的人的耳朵一样，都是很有效果的。今天的视频你学会了吗？可以像我这样操作，保持耳道的健康。关注我，获取更多采耳小妙招。